反套路试车，我们就是不按套路出牌。初中的时候我们学过非条件反射，是人类生来就有的先天性反射，比如膝跳反射、缩手反射都是非条件反射，而条件反射是出生以后在生活过程中逐渐形成的后天性反射，比如望梅止渴，只是想到梅子的酸味就会流口水。同样，只要一提转子发动机，很多人都会条件反射直接想到马自达，好像转子是马自达的专利一样，但事实嘛还真不是这么回事。不过大家这么想也不是无中生有，凭空想象。除了头文字 D 高桥兄弟的带货宣传之外，马自达也确实是地球上最晚停产转子发动机的品牌。直到2012年，马自达才因为能耗过高和排放不达标停止了转子发动机的生产。德国工程师汪克尔在1929年就获得了转子发动机的第一项专利，并于 NSU 车厂开发出了转子原型机。随后 NSU 开始授权其他品牌开发转子发动机。一些资料说 NSU 是奥迪四个圈的其中一个，但其实 NSU 是在奥迪四个圈联盟成立以后才加入，合并成为了奥迪 NSU 汽车联盟。20世纪60年代，各大品牌都购买了转子发动机的专利授权，生怕错过这个狂拽炫酷屌炸天的技术而落后。但他们当中的大多数都是创业未半而中道崩殂，根本没等到量产就嗝屁着凉了。1970年，通用花了5000万美元购买授权，准备把转子发动机装到双门小跑车雪佛兰 Vega 上，但由于转子尖端的密封问题和排放不达标，项目一拖再拖，直到赶上了第一次石油危机，燃油经济性很差的转子发动机项目最终在1974年概莫欧瓦。1975年，曾经的巨头 AMC 美国汽车公司接盘了通用的转子项目，打算也装到小跑车 AMC Pacer 上，但最后也是没玩明白，无法量产。那个年代，奔驰也没闲着，这台拥有玻璃纤维楔形车身、经典欧翼门、时速可达300公里每小时的 C111，就是奔驰在转子领域的结晶。C111有3代车型，共生产了16台，其中13台是转子发动机，2台柴油机和1台 V8 汽油机。尽管奔驰把后续车型 C112改成了6.0升 V12发动机，但在接到700笔订单之后，还是放弃了它的量产。不光是这俩大厂，纵观世界，对于转子，大家基本都是抓耳挠腮、不明觉厉、一脸懵逼。雪铁龙的双转子车型 GS 只卖了几百台，遇到石油危机 GG 了。原本打算靠着转子发动机另辟蹊径完成摩托车动力革命的铃木，其转子车型 RE5 也只卖了几千台就草草收场。就算是 NSU 对自己创造出来的玩意儿也是束手无策。由于稳定性差和磨损问题 ，NSU 的 Wanko Spider 也只生产了2000多台。直到2010年，可以看作是 NSU 生命延续的奥迪带来了 A1 一创概念车。这台使用254cc 转子发动机的插电混动车型，似乎重燃了我们对于转子的希望。但后来这台概念车的量产计划也被无限搁置。哦，对了，说到转子，这里边甚至还有苏联的事儿。拉达曾经给他们的2107装上了转子发动机加 5MT， 用来跑拉力。最骚的是劳斯莱斯，你好骚啊！为了给军方的紧凑型坦克提供动力，一头就扎进了柴油转子发动机的海洋，无法自拔。我们知道柴油是需要压燃的，而转子发动机的结构特殊，导致燃烧室过于狭小，无法满足柴油机压燃所需要的高压缩比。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既然压力不够，那我们就再加一组转子来增压不就行了？于是就有了这种大转子做增压器，小转子负责出力的设计。不过即使加了一套转子，转子柴油机的体积还是比同等的活塞柴油机体积小得多。后来英国军方呢又不需要小坦克了，没有了预算，劳斯莱斯的转子柴油机也就此作罢。所以一路走来，各大厂商都曾经购买过转子发动机的授权。转子发动机的高转特性让人心动，但同样也是它与生俱来的密封问题、磨损大、能耗高和燃烧不充分带来的排放问题，都足以让车厂望而却步。转子想说爱你不容易啊！如果有可能的话，你最希望哪个品牌复活转子呢？我们下期反套路试车再见。